穷会从每一个毛孔散发出来，掩盖不住的。贫穷呢是一个很有趣的话题。欧老师当年呢，我那时候已经有一点钱了，我有过一段时间，我接触了个东西叫 iPad， 我好激动，就第一次有这么一个薄薄的平板电脑，可以看腾讯视频，可以直接打游戏。我一口气买了12个 Pad， 身边所有的亲朋好友每人送了一个。等我送完12个，我仔细回想了一下，我觉得自己很屌丝，觉得我骨子里面还是个穷人。你知道为什么？不是的，我看了一下我的购物清单，我的12个 Pad 都是16G 的，我应该买64G 的，差800块钱一个 Pad， 我送了12个送人，有一些是长辈啊、师长啊，就是这种很地位比较高的人，但是我买的都是最便宜的那款低配版，包括我自己用的那个。等我觉醒过来，我反省过来以后，我深刻的内疚，就是说我改不了这个习气。你们知道狄更斯有一句世界名言，人生有3件事情是不能掩饰的，贫穷、咳嗽和爱，这是藏不住的。知乎上有个话题，你这辈子经历过的最大的智商税是什么？里面有一个回答我印象很深刻，他说他妈妈从来不买任何化妆品，只从实验室里面拿甘油回家，拿了那个实验室里的甘油往脸上涂。他说因为一切化妆品的基础原料都是甘油。你说这个故事这个例子有没有道理？这个帖子现在还有你搜得到的，其实是有科学依据的。因为化妆品的核心成分就是甘油，但是如果你足够有钱啊，比如说你一个月有20万的零用钱，那你会不会介意花个3000块、5000块买个化妆品呢？你会不会介意它里面到底有多少是智商税啊？是不是贵了500块？是不是可以打个对折？所以这个生活中的小习惯可能需要10年、15年才能一点一点的帮你改掉，使得你不再有当年的那种屌丝味。否则的话，你是掩藏不住的，你会在每一个环节不经意的露出你的节约、省钱或者说掩饰。举个例子的话，就比如说嘛，有个妹子拎了一个 LV 的包，用着迪奥的化妆品，她什么东西都用国际名牌，全部是欧系的了，但是她的那件衣服是韩装，韩国的小众品牌。就妹子还是喜欢不经意间就化妆品都是用国际大牌了，但是衣服喜欢穿韩系的，说明什么？说明这个妹子刚刚有钱了不久，她开始有实力买大牌的化妆品，但是她的衣服还没有跟上去。很多东西已经开始用好东西了，但是还有很多节约的习惯，穷是藏不住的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